咏春是五眉师祖见到蛇鹤相争领悟出来的拳法，再把它化为三套拳，这一套叫做小念头。为什么叫小念头？啊，因为师父说过，学咏春不一定学得成，所以别抱太大的野心，是可以有小小的念头，所以叫做小念头。来，用心学了啊！三只手，嗯，这些我们一入门就学过了，我们到别的地方套招去。好啊，神桥。我们是拳由心发，力从地起，力发六合，是由静、息、腰、脖、筝、腕六个关节一起发劲，成为六合力。最弱的一环就是拳头，这也就是说掌、筝、脖任何一个部位都可以攻击也可以防守。拳有三脚，这个是两脚，掌有三尖，掌可锥形，手似蛇鹤，招形似鸡，发力像猫。哎呀，力向对方镖。行桥虽落马，挡手即冲头，挡我。现在我教你的是咏春最基本也是最实际的招数，进招。啊，这招叫拍上，这招叫摊打，这招叫绑手冲锤。中间挑绑起，横拦敌掌上，再来一次。高手，这招叫盘龙一式。跟我来。伸两个手指头出来，当我放手的时候你就捏住它，拿起来，再来一次。你知不知道为什么捏不住？因为当你眼睛看到的时候传入脑子，再用手去捏就已经太晚。所以我们咏春有粘手，粘手就是锻炼你的触觉和速度，而使出你的极致。你明白了。